这个被骂异类、不合群、鬼哭狼嚎的音乐鬼才，这是陈奕迅、李玟最欣赏的歌手，也是首位在鸟巢开演唱会的90后。这位风格独特的音乐创作者，到底靠多少热爱和坚持，才在华语乐坛站稳脚跟？欢迎来到蜻蜓体育乐，本期为你带来华晨宇。大家好，我係華晨宇。1990年，华晨宇出生在湖北。由于父母早年便分开了，导致他从小性格内向又孤僻。还好音乐成了他的情感出口。后来一门心思考武汉音乐学院，第一次差1分没考上，复读1年才圆梦。大学里他组了乐队当主唱，写的歌还拿过校内冠军，也算为后来的路打了基础。2013年快乐男声让他走出大众视野。23岁的他唱了首没词儿的无字歌，一下子就炸了锅。有人说听不懂，有人被这股纯粹的情绪打动。尚雯婕当时就说他是天生的情绪表达天才。最后他拿了总冠军，签约出道。第2年发布首张专辑，一首烟火里的尘埃火得一塌糊涂。有我守着安静的沙漠，等待着花开。只有我看着别人的快乐，竟然会感慨。这首歌戳中了多少人的心声，他也凭着这张专辑拿了年度最佳内地男歌手，让业界看到了他的潜力。出道2年就在上海大舞台连开3场个人演唱会，成了内地新生代第1人。同年发的第2张专辑《异类》，预售8分钟就卖了10万张，年度最佳专辑等荣誉拿到手软。最牛的是2018年，他成了第1个在鸟巢连开2场演唱会的90后。陈奕迅、李玟这些乐坛前辈都特别欣赏他，说他把歌唱出了灵魂。他改的齐天大圣我的滑板鞋完全打破原有框架，也让越来越多人开始接受这个不合群的音乐鬼才。2020年歌手当打之年，他凭着山海好想爱这个世界啊，拿下了歌王的称号，还是这档节目最年轻的冠军。尤其是好想爱这个世界啊，是专门唱给抑郁症患者的，温柔的旋律和歌词治愈了无数人，也让大家看到了他的音乐不只是个性，还有温度。可谁能想到2021年他和张碧晨没结婚就有了孩子的消息被曝光，全网的质疑和骂声铺天盖地。紧接着他妈妈因为癌症去世，爸爸又脑梗出院，家里的事儿外面的骂声凑到一起，把他压得喘不过气，甚至患上了抑郁症。那段时间他很少露面，默默消化着这些负面情绪。后来他大大方方站出来承担责任，说会好好抚养孩子。现在的华晨宇状态越来越沉稳平和。2025年发的第6张专辑《量变临界点》，口碑和销量都很好，歌里还有他的风格，但多了很多对生活的思考。芒果 TV 跨年演唱会是他连续6年在芒果跨年0点压轴。26年1月2号的火星演唱，他还特意把壮族服饰、非遗元素都搬到舞台上，给每个歌迷都准备了定制日历。华晨宇这12年的音乐路就是一部顶着骂名，靠热爱和实力逆袭的成长史。不管外面吵得多厉害，遇到多大的坎儿，从来没忘了自己为啥搞音乐。从当初被贴满负面标签的火星弟弟，到现在被认可的阳光歌者，他的故事其实也在告诉我们，谁的人生没遇到过非议和风浪，只要守住心里那点热爱，总能穿过那些流言蜚语。接下来的火星里程还长着呢，这个把热爱都唱进歌里的音乐鬼才，肯定还能带着初心，给我们带来更多温暖和力量。